绑掉，别绑了。工程师忙，就是为了这个大计划。2011年从宜兰头城出发，海底电缆花了10年，绕了半个台湾到屏东方山，735公里长，9座地震海啸观测站，为台湾民众设立一道灾难防火墙。目前是已经可以有10秒钟这个地震的预警时间，那大概20到30分钟。海啸的预警时间，对我们未来在地震预警作业上面，都应该是非常有正面的帮助。气象局统计，国内规模6级以上地震，70%地震都发生在东部海域，海底电缆缩短预警时间，更有望让台湾与国际接轨，有更多的机会降低损害，也让民众的生命跟财产安全更有保障。观测系统也能带动海洋科技以及相关产业的成长，尤其是我们这些重要的预警资讯，也能够提供给其他的国家，对国际社会做出贡献。另外一个，我们会建置一个台湾光缆通道这个计划。行启动。交通部未来打算跨部会合作，要从新北盖光缆到屏东强化治安，帮助台湾成为大数据中心，带动产业发展。人政卫视蔡一辉、黄胜全台北采访报道。